在未来世界，怒气值变成了可再生能源，因为科学家发明了一款暖宝宝，可以从生气之人的情绪中提取能量，从而转化为热能，让北方的冬天不再寒冷。3·9寒天，大雄穿着短裤在外面遛弯，恰巧碰到穿同款短裤的坤坤不敢回家，因为他的爷爷就像个煤气罐，随时有爆炸的可能。弱小的他可没勇气跟红脸的关公对抗，事不关己，大雄先撤。本想回家取暖恢复血条，却发现煤炉中没有火苗，顿时指着偷懒的小多拉就破口大骂。可家中早已没有煤油，因为赶上元旦，卖煤油的店铺正在关门跨年，就连家中每年都用的被炉，此时也变成了废铁疙瘩。大雄顿时气到血管爆裂，见此情景，小多拉立马把他当成了插座。下一秒，大雄的怒气值清零，原来这个平平无奇的暖宝宝可以吸走怒气值，并将它转化为热能。好家伙，这种取暖神器挂在某宝上起码得9块9包邮。然而很快，暖宝宝的能量就被耗尽。据小多拉分析，这是大雄刚才不够生气，于是小多拉决定卖队友。この間ママのメガネ割れてたでしょ。昨日は買い物に行ってお釣りをごまかしたし。のびちゃん！眼看老妈要把大雄变成妙龄男尸，小多拉赶忙充能。下一秒，老妈竟表示过年不打孩子，攒到年后一起打。而两人也靠老妈的怒气值狠狠取了一波暖。可小多拉却担心暖宝宝扛不过今晚，于是两人一拍即合，找到了小镇中杀疯了的男人。小多拉将暖宝宝插入胖虎体内，然后准备在线挑衅。岂料胖虎今天并不和善，反而和善，因为他手握上百张抽奖券，决定靠他在新年体验吃喝玩乐一条龙。只见他来到抽奖现场，就把上百张抽奖券砸在了桌上。小多拉深知抽奖的套路，认为百发零中的胖虎届时定会怒气值拉满。胖虎首发喜提安慰奖，但他自认票子多，1、2、3等奖早晚会被自己轻松拿下。看着有票子就有底气的胖虎毫无生气的迹象，大雄感觉在胖虎生气前，他俩会先被冻成妙龄男尸。就在此时，小扶手拿新款玩具，想约大雄闺房相聚深度探讨。可现在大雄的眼中全是胖虎，看着自己主动白给，大雄却另结新欢，醋往小夫一脚地板油气跑了。大雄只可惜错过了这波到手的移动电源，而另一面的胖虎终于有了生气的迹象，可惜阿呆手欠，摘掉了插头。胖虎的怒气无道具压制，顿时便开启了红脸特效。伴随着最后一摇的结束，胖虎避开了所有中奖机会，喜提上百个安慰奖。大雄高兴极了，觉得再加把劲，这波怒气值都够过冬了。于是他变身嘴强王者，拿没中奖说事。觉察到异样的小多拉上前查看，整个喵都惊呆了。就在大雄摆出18般嘴技后，胖虎终于炸了，将两人炸成了一滩番茄酱。没死透的两人完全不在乎伤情，只可惜错过了这波能量。但大雄突然茅塞顿开，想到了一个媲美胖虎的红棒。他来到坤坤家，拉着他主动送死。岂料红脸关公一开门，就吓得大雄原路返回。但为了凑足过冬的能量，大雄主动卖了队友，并在背后玩起了背刺。红脸关公瞬间恢复正常脸色。大雄建议坤坤游手好闲，引得关公再次杀上门。可下一秒又觉得孩子就应该及时行乐。听说关公最忌讳家中吵闹，大雄便在家中跟坤坤玩起了篮球。关公一秒杀到战场，却希望他们闹得更猛烈些。这下就仿佛打开了潘多拉魔盒。大雄跟坤坤从篮球玩到枕头，关公的脸也是红白脸特效无缝切换。然而就在大雄想拿走暖宝宝时，坤坤却希望把他留给自己，因为他也渴望过上正常生活。他出门时不慎跌倒，球砸到了关公脸上，意外撞掉了暖宝宝。坤坤本以为关公会怒气值拉满，可他却关心起坤坤的伤情。原来关公也渴望跟孙子拉近关系，可不懂得如何交流的他误以为严师出高徒。坤坤将暖宝宝归还给大雄，因为爷孙俩找到共处的方法，已经不再需要暖宝宝。大雄财力超越小夫了，送胖虎一个棒球场，送小夫一个真人 PK 游戏，可却没有送蓝胖子礼物。这么可爱的猫猫，怎么就没人关爱呢？小夫不愧是富二代，自行车都是意大利进口货，从用料到设计都是顶级配置，还是专为他那1米高的大高个量身定做的，这让大雄羡慕嫉妒恨。其实他不是没有自行车，只是又旧又破而已。不止大雄一个人有无论如何都想买的东西，老爸要打高尔夫比赛，老妈要参加同学聚会，然而用了10年的球杆和老气的衣服根本拿不出手，看来自行车是没戏了。巧的是，蓝胖子也有同样的感慨，自顾自吃铜锣烧去了，留下了一本全商品目录。大雄翻开一看，各种未来商品琳琅满目，无论是速度还是功能，都吊打小夫那辆的自行车，正是大雄想要的。话音刚落，自行车砰的一声送到了，这可比顺丰快多了。大雄又试着给老爸来了套高尔夫球杆，当然老妈的衣服也不能忘记。大雄难得见一回笑，心情大好，
带着商品目录骑车出门。相比大雄的自行车，小夫的就太 low 了，上个坡都不利索，直接被大雄秒杀。大雄现在可是骑车都带风，迷得胖虎和静香都睁不开眼。这样的好东西，某宝上可是买不到的，得用未来商品目录才行。大雄还没说完，商品目录就喜闻乐见的被抢走了。胖虎买了个棒球游戏室，比现在的 VR 还要牛逼，100%还原球赛场景，几乎让人分不清游戏和现实。小夫则正相反，他买了个让奥特曼和小怪兽在现实中 PK 的游戏，拳拳到肉的感觉简直不要太真实，未来的洋娃娃都跟活的一样。静香买的小马波尼能跑会跳，帮大雄成功博得女神好感，其他小伙伴们也都按耐不住了，排起长队把大雄当财神。做完好事神清气爽的大雄骑着车四处溜达，蓝胖子一撞见他就傻眼了，看大雄当了赛财童子还很自豪的样子，蓝胖子气得一发嘴炮把他从车上掀了下来。这本商品目录是心里想就会买下来，商家也不是做慈善的，大雄不仅要付钱，而且金额高达500万日元，还不能退货，如果大雄不付就要被当成诈骗犯抓进局子了。大雄想象着自己被抓捕后家庭破碎，牢狱终身的惨状，立马吓哭了。按他一个月500日元的零花钱来算，想还清这笔钱得要834年。听我坑爹的，却没听过还有坑曾孙子的。与此同时，一个黑衣人找到大雄家，被老妈当成骗子打出了家门。在和他对上眼神的一瞬间，两人撒丫子就跑，没想到黑衣人居然还会轻功，大雄踩脚踏板踩的脑壳都快炸了，距离却越来越近。大雄心一横，按下了龙头上的按钮，自行车长出弹簧弹了起来，这下大雄自己都不知道往哪逃了，一个劲儿的在屋顶上瞎蹦的。黑衣人又追了过来，大雄再次加速，自行车竟然在空中散架了，从40米高空坠落的俩家伙竟安然无恙，直接开始磕头求饶。没想到对面做出了一样的反应，原来这款自行车在最大速度时会自动解体，正是因为有这个缺陷，黑衣人才要来回收产品，以免影响公司声誉。作为封口费，其他东西也通通免单。这下轮到蓝胖子哭了，送给别人那么多商品，就不知道给你家胖子买点吗？蓝胖子口袋中有那么多宝贝，小伙伴们最想要哪一个呢？别看它只是一架平平无奇的飞机，却可以旋转跳跃转圈圈。胖虎张开双手示意小夫乖乖上供，可如果这人换成了大雄，小夫就是另一副嘴脸，玩坏了你赔不起，哪个孩子不爱玩具呢？可大雄家又不是土豪，老爸10年前买的相机，现在拿出来用，怕丢不起那人。老妈20年前买的手表，即便现在是主妇不常聚餐，但也渴望换块带钻的。既然爸妈不给力，大雄只能跪求蓝胖子给点力。大雄并非没有玩具飞机，只是这年份恐怕比老妈的手表还要古董。蓝胖子只好拿出豪华灯，这可是能把单车变摩托的神道具，只需轻轻一照，低配也能变高配，不仅豪华度完胜小夫，操作起来也是得心应手。比如说用它赶猫，大雄还给他起了个响当当的名号大雄号。路过客厅时，爸妈还在为以旧换新吵得不可开交，大雄难得尽孝，给老爸换了个单反，给老妈来了块大金表，爸妈都惊呆了，这下一家又其乐融融了。大雄决定给房间来个大改造，首先从闹钟下手，手动版变电子版，还带免费的叫床功能，椅子换成电竞椅，书桌变成法国高端货，顿时有了一种霸道总裁的感觉。被灯光扫过之处，通通大变样，平房直接变宫殿。大雄想把这份感动与众人分享，恰巧遇到外卖小哥，大雄就送上一波福利，小电驴直接升级成哈雷。蓝胖子劝大雄不要道具乱用，可看着小姑娘只有脏兮兮的娃娃，大雄又是爱心泛滥， Q 版变芭比，惊不惊喜意不意外。看到静香要去运动，大雄就送了媳妇儿一波福利，运动装变公主裙。也不知道静香还能不能去打排球。虽然胖虎平时对大雄不咋地，但大雄还是要以德报怨，给狗子来了个大变装。谁料胖虎不仅不感谢，反而举起了拳头。就连静香也来参团，看着3名大汉气势汹汹，大雄笑脸相迎，战略性后退，转眼间人就没了。下一秒，大雄出现在空地，跟水泥管来了番艺术创作。蓝胖子已忍无可忍，因为并非豪华就都是好的，可惜价值观不同，在大雄的认知里，豪华就等同于好。大雄出门转了一圈，终于还是要对自家平房下手了。蓝胖子赶忙上前阻止，友谊的小船说翻就翻，意外摔倒的蓝胖子又意外被豪华灯照到，这锃亮的大秃头，这24K 金圣斗士套装，一看就是很有钱的样子。可就算250斤的胖子，也驾驭不了纯金的重量。但大雄认为只要帅就足够了。接下来就是房屋大改造，耀眼的金光闪过，自家的小平房竟变成了中世纪的伯爵城堡。大雄都惊呆了，迫切地冲入城堡之内，
客厅放满了各类艺术品，就连战斗民族的熊皮都有。浴室像澡堂，厕所都是香的。大雄还在自嗨时，又听到了爸妈的吵闹声。老妈责怪老爸背着自己藏私房钱买相机，老爸责怪老妈嘱咐戴大金表。大雄实在是看不懂了，但他自己也有了新烦恼，房子太大，走路太累，更不要说纯金打造的蓝胖子了。蓝胖子劝大雄见好就收，结果大雄还想更疯狂些，但大雄很快就遭到了挫折。虽然洋娃娃变成了芭比，可小姑娘只爱最初的，因为那是奶奶亲手做的，充满了对奶奶的回忆。或许是小孩子的单纯让大雄幡然醒悟，芭比虽变回了普通的娃娃，但小姑娘却乐得爱不释手。这时三名大汉也找上门了，大雄将两人一狗通通复原，而家中的爸妈也敞开了心扉。旧相机里有着新婚时的回忆，手表是老爸送的定情信物，看来即便是旧物品，只要有价值就是好东西。话说都大团圆了，咱们的蓝胖子在哪儿呢？大雄不仅哄着静香 cos 成贱娘，还一句话让满大街的人都要他去洗澡。看着自己未来的媳妇儿当众丢人，这是觉醒了什么奇怪的属性？小夫的我的爸爸有一个朋友系列又开始了，这次是去吃自助餐。光是用言语描述那山珍海味的场景，就已经让人口水飞流3000尺了。小夫还是挺大方的，下次要带大家去包场。但大雄又成为了3个人的电影里没有姓名的那个人。大雄跑回家嚎啕大哭，啥都不用说，蓝胖子就知道他是馋人家自助餐了。可蓝胖子不打算帮他，大雄的水龙头又打开了，蓝胖子赶紧拿出了任意自助套装，说是只要穿着它就能随时随地的吃自助了。大雄没看懂这个造型，说什么维京海盗他也听不懂。蓝胖子让大雄直接上船，见老妈不肯上供点心，蓝胖子就是一句随心所欲的吃铜锣烧。一声炮响后，烟雾缭绕，老妈突然着了魔，拿着钱包跑了出去。过了一会儿，就拿着铜锣烧回来，要把蓝胖子喂到300斤。这回蓝胖子可真是过瘾了，只要像他这样操作，就可以为所欲为了。不过机会只剩下9次，想要什么可得说清楚才行。蓝胖子一口清盘，决定干票大的。可怜的安雄和春夫看个漫画都被虎夫盯上，既然小夫来软的他俩不吃，那胖虎就直接来硬的了，只是一个眼神就足够震慑的了。这时大雄喊着耗子和蓝胖子一起闪亮登场，胖虎和小夫还以为他俩在玩过家家，大雄只好厚着脸皮让他俩上缴漫画。烟雾散去，胖虎和小夫对大雄顶礼膜拜，而大雄还有点贪心不足，敲诈了他俩整整2沓漫画书，才心满意足的走了。虽说看漫画已经很开心了，但大雄还想跟蓝胖子一起找更多乐子。首先就是随心所欲的搭乘交通工具，享受了一回专车待遇。到了商业街，上来就是人手一份超级加倍的冰淇淋，然后又狠狠敲诈了玩具店老板一笔。虽然大雄的投篮水平很菜，没想到蓝胖子居然是个隐藏的夹娃娃高手。接下来2个人又跑到电影院去包场，简直爽歪歪。一路跟踪过来的胖虎和小夫气得牙痒痒，听蓝胖子说只有2次机会了，更是巴不得马上就给抢过来。大雄2人遇到了静香，他本来就没看懂这个造型，还莫名其妙的穿到了自己身上。最懂媳妇的大雄觉得应该来个随心泡澡，结果街坊邻居争先恐后的邀请他到自己家去洗澡，其中还有几个怪叔叔。静香嗷的一嗓子就被吓跑了，还把道具也脱了扔到了地上。胖虎和小夫捡了个大便宜，扛着道具拔腿就跑，这作风也确实跟海盗没啥两样。现在终于轮到他俩为所欲为了，但是机会只有1次。胖虎想都没想就说要随心所欲的唱歌，差点把小夫吓出内伤。还好他脑子转得快，提出了随心所欲做任何事的点子，这正合胖虎心意。2人一起字正腔圆地喊出了这句话。胖虎和小夫刚准备好打开新世界的大门，一群印度厨子跑过来请他俩吃馕，接着又被一整车易拉罐活埋。刚钻出来又遇到了武打剧组，就要用长矛把他俩变成串串香。等到大雄2人赶到时，正如胖虎和小夫所愿，馕、罐头和枪都可以随心所欲享用。看来这个道具的断句水平属实是不太行啊。有没有见多识广的小伙伴知道为什么它是海盗船的样子吗？蓝胖子这个海王又找新欢了，简简单单的3处约会现场却都出现了诡异的案件。蓝胖子最终能洗刷冤屈吗？小镇中出现了诡异事件，先是把胖虎的演出服大卸8块，又打翻了静香家的鸟笼子，最后吃光了小夫家的高档铜锣烧，给胖虎气的叫对犯人重拳出击。小夫此时卖起了机灵，
说到铜锣烧，就让我不得不想到蓝胖子。就算大雄和静香极力反驳，但空口无凭，蓝胖子还是被认定为犯人。大雄决定亲自找出犯人，这正合了胖虎的心意。大雄到家了，还不忘吐槽胖虎，并夸了一波蓝胖子是个靠谱的全职保姆。可一开门，就看到满脸花痴的蓝胖子。大雄上前询问，给蓝胖子吓得小心脏突突直跳。大雄抢过道具，一把带上，瞬间来到了后山。原来这是叶子套装，可以潜入到植物中，并获得视觉效果。大雄发现了水果，就要伸手去抓，却抓了个寂寞。这道具更神奇之处就在于，只要换了叶子，就可以瞬间切换画面。大雄眼前变成了自家后院，从树叶视角看自己招手也是神操作了。大雄一低头，又看到一头猫，蓝胖子赶紧打开投影，然后没羞没臊的跑出去约会了。大雄又插上红叶，感受了一番秋后清爽，然后又换上绿叶，来到丛林深处，碰上了蚂蚁搬家。大雄继续换了片水草，这下海底2万底尽收眼底，还没看够就被电鳗当成了午餐肉。大雄瞪大小眼睛，决定用道具帮蓝胖子洗刷冤屈。先是跑到胖虎家，躲着酷哥摘了片叶子，然后蹦起40米，摘到了小夫家的叶子，最后是翻墙头拿到静香家的叶子。既然道具所用的叶子都到手了，大雄化身名侦探，决定找出唯一的真相。先是胖虎家，谁知蓝胖子带着新欢正在飞檐走壁，一个不小心重重摔落在地。大雄发动最强大脑开始推理，如果掉下来时抓住了衣服，那犯人不就是蓝胖子了吗？大雄只能继续看小夫家，谁知蓝胖子又在，还跟小夫家的齐鲁争风吃醋。眼看人家都拿了礼物来，蓝胖子也不能空着手啊。大雄听到楼下有声响，下楼一看，蓝胖子正在偷自家小鱼干，一脸娇羞的送给了新欢。大雄又开始推理，难不成小夫家的高档铜锣烧也是被蓝胖子偷吃的吗？这时小伙伴们为了追求真相已经找上门来了，而大雄正在观察静香家，结果蓝胖子又在，眼看有人把满身是刺的仙人掌养在家里，更是一把抱起，结果赢得了新欢的一个热吻。你猜怎么着？250斤的蓝胖子直接开始墙头蹦迪，小鸟遭殃。这下连大雄都不得不怀疑蓝胖子了。无心的一句话却被小伙伴们听了去，逼着大雄交出蓝胖子，还给大雄打上了帮凶的标签。这时静香好奇地戴上了眼镜，正好看到齐鲁膀胱一扫，然后荡起了鸟楼秋千。静香急坏了，大雄赶紧打开外放功能，这下作案现场被抓了个现行，小夫成了众矢之的。大雄又换上胖虎家的叶子，结果齐鲁一个100米冲刺，上下其手把演出服撕了个粉碎。接着小夫老妈还自曝了齐鲁狼人的身份，说他吃了自家的高档铜锣烧。面对3名大汉的质问，小夫嗷的一嗓子撒腿就跑。约会完满脸泛红光的蓝胖子回到家，就看到大雄在照顾植物，因为有了他们才有了蓝胖子的清白。可蓝胖子却一脸蒙圈，我要啥清白啊？那么小伙伴们最喜欢的植物是什么呢？